接下来请收看经典读诵。慈悲道场忏法卷第八，世间宝，历代古今传。珊瑚琥珀银丝线，砗磲玛瑙连珠串。几孤长者舍其缘，金轮王说法永镇龙宫殿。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入忏。公文：诸佛世尊，现八相之成道，如月悬于太虚。善事如来是八种之化仪，似雨沾于沙界，四生七趣尽升天，八部龙神咸恭敬，八万大士悉住宣扬，八大菩萨皆恒卫护。八十得八吉祥，八戒具八功德，神机妙用，普应群情，唯愿垂慈，证明佛事。上来奉为求忏众等，起见慈悲道场忏法，兹当第八卷，入坛缘起，如法修持，弹性转加精进，兹留如法熏修，如焚戒定慧香。平插曼陀罗花，灯燃玉树，果现金盘，头诚百拜于金融，恳切一心于宝地，承入多生之罪垢，消除累世之牵由，切念求忏众等，自从有事，以至今生，被八正而向八邪，引起参天荆棘，寻八贪而迷八解。恒生遍界空花，为八世之所缘，随八风之所转，皆八垢之易染，恐八难以难逃。今则悔过无门，扪心有愧，修片善于一乘教内，报寸诚于诸佛像前，人发怒于罪愆，乃披尘而悔过，因念如斯，情当何事？恭叩弘慈，明熏加倍，刹尘心念可数之，大海中水可饮尽，虚空可量风可系，无能尽说佛功德。祈愿慈悲道场忏法，一心归命三世诸佛，南无过去毗婆尸佛，南无湿气佛，南无毗舍浮佛，南无拘留孙佛，南无拘那含牟尼佛，南无迦摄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当来弥勒尊佛。慈悲道场忏法卷第八，奉为阿修罗道一切善神礼佛第十七。今日道场同业大众，重复至诚，五体投地，奉为十方尽虚空界一切阿修罗王，一切阿修罗各级眷属，又奉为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聪明正直天地虚空诸善八恶守护持咒八部神王八部神将，乃至若内若外若近若远东西南北四维上下遍空法界，有大神足力，有大威德力，如是十方八部神王八部神将各级眷属归命敬礼，一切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宝明佛，南无众清净佛，南无无边明佛，南无不虚光佛，南无圣天佛，南无智王佛，南无金刚众佛，南无善障佛，
南无建慈佛，南无华国佛，南无法义佛，南无风行佛，南无善思明佛，南无多明佛，南无密众佛，南无功德守佛，南无利益佛，南无无惧佛，南无监观佛，南无诸法佛，南无诸足佛，南无解脱得佛，南无妙身佛，南无善意佛，南无普德佛，南无光王佛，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归命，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同加护护。愿阿修罗王一切阿修罗各其眷属，又愿聪明正直天地虚空，诸善拔恶守护持咒，八部神王八部神将各级眷属，解脱课程清净圆障，发起大乘修无碍道，四无量心六波罗蜜常得现前，四遍六通如意自在，恒以慈悲救护众生，行菩萨道入佛智慧，度金刚心成等正觉。奉为龙王礼佛第十八。今日道场同业大众重复至诚五体投地，奉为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不思议龙王、妙化龙王、头化提龙王、五方龙王、天龙王、地龙王、山龙王、海龙王、日宫龙王、月宫龙王、星宫龙王、岁时龙王、青海龙王、护行命龙王、护众生龙王，乃至十方若内若外、若近若远、东西南北、四维上下、遍空法界，有大神足力，有大威德力，如是一切龙王、一切龙神各级眷属，归命尽礼一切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妙智佛，南无梵财佛，南无石英佛，南无正智佛，南无利德佛，南无狮子意佛，南无华相佛，南无智积佛，南无华齿佛，南无功德藏佛，南无明宝佛，南无稀有明佛，南无上界佛，南无无畏佛，南无日明佛，南无梵寿佛，南无一切天佛，南无乐智佛，南无宝天佛，南无诸藏佛，南无德流布佛，南无智王佛，南无无福佛，南无坚法佛，南无天德佛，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归命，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同加摄受。愿诸龙王各级眷属增辉光明，神力自在，以无相解断除缘障，永离恶趣，长生净土，四无量心六波罗蜜常得现前，四无碍变六神通力随心自在，以慈悲心整接一切妙行庄严，过法云地，入金刚心成等正觉。奉为魔王礼佛第十九。今日道场同业大众重复至诚五体投地，奉为大魔王、五帝大魔乃至东西南北四维上下尽虚空界一切魔王各级眷属，归命尽礼一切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梵牟尼佛，南无安详行佛，南无勤精进佛，南无焰坚佛，
南无大威德佛，南无占伯华佛，南无欢喜佛，南无善众佛，南无地床佛，南无大爱佛，南无须曼瑟佛，南无众妙佛，南无可乐佛，南无善定义佛，南无牛王佛，南无妙毕佛，南无大居佛，南无满愿佛，南无德光佛，南无宝音佛，南无金刚君佛，南无富贵佛，南无势利行佛，南无狮子利佛，南无净目佛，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归命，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同加护护。愿大魔王、五帝大魔、一切魔王各级眷属，无始以来至于今日，一切缘障皆得清净，一切罪业皆得消灭，一切众苦皆得解脱。四无量心、六波罗蜜常得现前，四无碍智、六神通力如意自在，行菩萨道，不修不习，先度众生，然后作佛。奉为国王人道礼佛第二十。今日道场同业大众相与以德，奉为诸天诸仙龙神八部礼佛敬。此因奉为人道一切人王礼佛报恩，又为父母师长一切人民何以故耳？若无国王，一切众生无所依附，犹有王故，一切得住。行国王地，饮国王水，诸于利益不可举说。大众一个起报恩心。今言若能一日一夜六十人苦为于利益奉报恩者，应当发起如是等心，习行慈悲，以是愿力念报国王复道之恩，念报施主共益之恩，念报父母养育之恩，念报师长训诲之恩，念报如来嫉妒之恩。若能日心常念不绝者，如是等人得入道极。今日道场同业大众诸佛大圣慈恩开佑，殷勤如此，令知恩报恩。我等今日既仰赖国王，于末世中兴显佛法，种种供养不惜财宝，率土成民，望风归附，又令出家之人安心向道，行住坐卧，出无流难，凡百不遇，回讲以善，皆愿我等速出生死，禅无量法门，开人天正路。而国王有如此恩德，岂得不人人礼佛奉报？相与至心，等一痛切，奉为国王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迦摄佛，南无净义佛，南无支次第佛，南无猛威德佛，南无大光明佛，南无日光耀佛，南无净藏佛，南无分别威佛，南无无损佛，南无密日佛，南无密日佛。